第十七章呢？好，我们讲的是 Q-in 啊 ，Q-in， 那 Q-in 其实就是排队啊，排队的理论，或者你要把它讲作叫做等候理论都可以啊。那基本上呢，这个排队啊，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每一天啊，大概都会碰到的东西啊，像坐车呢也要排队啊，端午节回家呢排买车票要排队。医院挂号要排队，去餐厅吃个饭要排队，所以呢，排队基本上就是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啊，一部分，所以常常都可以看得到排队的现象。那对各位来讲，你今天去麦当劳买东西，你最好叫他开30个柜台，啊，去大润发买东西，结账时候最好有30个客那个服务人员在那边，这样子你就不用等，不用排队等着结账。但是呢，对麦当劳、大润发来讲，他每开一个柜台就是一项人事成本，基本上呢就是一个开销啊，就是开销啊。所以呢，今天我们必须在，我们想要在呢，提供服务的成本啊，在提供服务的成本啊，提供服务成本。提供服务当然需要成本，你每开一个柜台当然是需要成本啊，与等候成本啊，与等候成本之间做一个平衡啊，得到一个平衡。今天对于一个商店来讲，如果他提供过多的服务的话，今天去麦当劳他开30个柜台。他要有额外的太多的成本，基本上是不好的。他提供的过多服务，其实会导致过多的成本。但是呢，如果他提供的服务不够的话呢，你所相对产生的是等候的成本。咱们排队，每次去麦当劳排队都要排个20分钟，你下次还会去吗？你不会去了啊，你不会去了啊。所以基本上呢，就是必须在提供服务有成本。然后呢，等候其实有成本，因为人在等在那一边，你客人可能会不高兴，可能会走掉，所以说我们希望在这两者之间，我们希望得到一个平衡。那么这一章呢，我们讲的是 Q-in Theory，等候理论。那等候理论就是来探讨我们在每天排队的时候所会面临到的问题。那如果你要开店的话，你打算请几个人？开几个柜台，那可以让你在提供服务的这些人事成本、设备成本以及等候成本之间，我们希望呢能够得到一个平衡啊。那我们一个课本上有一个范例，emergency emergency room 就是急救室的急救室的医生的需求急救室的医生需求，在这个急诊室，那现在呢现在有一位医生一个医生呢，已经有一位这个急诊室也很可能就医生在那边，所以病患来的时候呢，只能排队在那边等着被看诊那如果今天刚好今天是黄道吉日，要救护车一辆就接一辆，络绎不绝的话，那些急诊的患者还要在那边等着被看病，所以说医生这医院的经营者就想说，考虑是否我们就考虑是否加上一位加上。另外一个医生，就是现在急诊室已经有一个医生了，他考虑我是否还要再额外再雇佣一个新的医生。那么对这个医院的经营者来讲，他就要考量，哎，我请这个医生到底要多少钱？一个月我要花掉几十万来请这个医生。那请完这个医生之后呢，我今天病患等着急诊的排队时间，可能可以从半个小时缩短成10分钟。本来也许要到急诊，已经急得不得了了，已经血流如注了，等了半个小时，那更好，就直接送旁边的地方比较快。那现在呢，我在急诊室一年有这么多人在我这个急诊室往生，总不是办法嘛，对不对？那是不是多请一个医生，这样子能够多救一些人，也造福社会大众？但是就是变成是一个成本的一个考量，成本的一个考量，还有等候的成本考量。那今天像这种东西，都是我们时常会遇到的一个问题相信医生，那可以呢？可以
减少多少等候时间哈。所以这医院的经营者他希望知道这个事情，叫一个医生等很久，那现在多请一个医生的话，是否能够降低多少的等候时间，他要有这个数字，他才能够评估说我到底一个月愿不愿意花掉这几十万来多请这个医生，让我急诊病患的等候时间降低。如果多请个医生，等候时间只能够从十分钟降成九分钟，那算了吧，对不对？多等一分钟大概也没有什么关系。但是如果能够从三十分钟降成十分钟，哎，好像还蛮多的，或许他值得来请。那基本上他要来评估这样子的一个事情。那么我们这一章就是来探讨诸如此类的东西。好，那因此我们就接下来看它的一个等候系等候模型的一个基本结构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基本的结构啊，基本结构。那这个基本结构呢，对于一个等候系统来讲，它首先它会有个叫做 input source， 好 ，input source。当然要有人来嘛，有人来才会排队。一个迪士尼乐园当然有客人到才会排队，一个 KFC 有客人到才会有排队的问题。所以说第一个就是我的人的来源，顾客的来源。好，所以第一个叫做 input source。input source 的话，有时候呢我们会把它叫做 call in population， 就是我今天到达的母体是怎么样，今天到达我们这个系统的母体，有时候你看到 input source 或看到 call in population， 基本上讲的都是同样的事情。那么对这个 input source 来讲，我们关心的呢，关心就是总人数，就说今天对这个等候系统来讲，我今天麦当劳开店了，今天里面到底有多少人会到我这个店这边来？我开个照相馆，今天我的总来客数是多少？所以第一个关心的是总人数。那这总人数呢，我们基本上叫做它的 size， 叫做这个 input source 的一个 size， 它的大小啊，它的大小啊，或叫做 call in population 它的 size， 它的大小。那这个所谓的大小呢，基本上分成两种，一种叫做有限的，一种叫做无限。有限的话呢，就是固定人数，今天里面只有二十个人会到我们这家店来，叫做有限啊，叫做这个 input source 是固定的、有限的，今天只会有二十个人到我们这家店里面来。那什么无限？我假设今天可以到我们店里面来的人数，我不加以设限。没有个上界，你可以是三十个，可能是四十个、六十个、八十个，多少个都没有关系，我没有设一个限啊。那这边是一个有限的、固定的，好，固定的，好。那这个东西呢，是我们的 default 值，好 ，default 就是预设啊，就是预设。换句话说呢，在我们这门课程里面，如果没有讲的话，我们通常在假设 input source 是无限制的，你只要会有发生，有可能发生的，一天来了四十个、八十个、八百个，都是可以被接受的啊，因为这样子会比较简单一些。那如果来的人固定是有限制，一天只能够来四十个人，数学模式会比较复杂一点。所以对等候理论来讲，如果没有说明，我们基本上假设啊，能够来在当天能够来到店里面的客人人数，基本上是无限的，好，无限的。那总人数无限，接下来我们关心的是何时会到达。他们什么时候会到达？今天来的客人，不管是固定的，一天总共只能够来四十个人，或者最多四十个人，或者无限制的来，那我们今天总要关心这些人到底何时到达。也没有一家店一天来四十个人，店门一开四十个全部进来，好，那只有那个失业给付、失业申请，他这种事情，或者你消费券啊，今天开门全部都领消费券。基本上，通常客人是一个接一个来，所以我们关心的是这么多客人，他们都是何时会到达？那何时会到达？那我们通常呢，通常会跟会跟分配有关啊，会跟某个分配有关系啊，统计上的分配，好，他到达的时间啊，大概会跟某个分配有关系。会跟统计上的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啊，几率分配会有关系。那通常呢，我们常常会用的是一个指数啊，指数分配啊，常常会用的是个指数分配。那之后我们会跟各位再介绍一下今天到达的时间，他们时间的间隔啊，指数分配是怎么样的啊，是怎么样子啊？通常会有一个指数的分配啊，这是第二个我们要考量的。第三个呢，我们可能考量的是呢，这些人呢可能会 booking 啊 ，booking 人太长，看到人太多了，不想排队的这种东西就叫做 booking 啊。所以基本上对一个 input source 来讲，我们关心它到底是有限的数量还是无限的数量，这些人呢到底是什么时候会到？通常会有一个分配，有个分配，这分配通常我们用指数分配。以后会跟各位介绍指数分配是什么意思，然后呢，这些排队的人可能会有一些特性。那在我们这门课程里面讲的叫做 booking， 就是看到人太多我就走掉。那其实也不止这些特性，还有很多其他的特性，像什么 booking 是还没有排队，看到人很多就排走掉了；还有时候呢，排到一半临时肚子痛走掉的；还有呢，插队的啊。都有啊，所以会有很多情形。不过我们只讨论几个基本的。好，那现在呢，input source 有之后，我们今天基本上呢就是我们 customer，顾客呢就进来了。顾客进来之后，我们今天会要怎么样？顾客进来之后，你到了店里面之后，如果店员都有空，当然就接收服务嘛。那如果店员都没空呢，你基本上你就必须要排队啊，基本上就要排队。然后如果到店里面来，当店员都有空，就接受服务去买东西。如果没有的话，你就必须去排队。那这个排队的英文就叫做 queue 啊，排队在这边啊。那对这个队伍的重点呢，就是这就是排队啊，排队的地方，排队的地方。那对于这种 queue 来讲，我们关心的是什么？也是它的所谓的长度啊，的长度就是可容纳多少人，就是我今天在我这家店里面，我可以容纳多少人在排队啊，我可以多少人多少人在排队啊？就比如说，一些麦当劳，你可以容纳2000人排队吗？不行，它排队的地方当然有一个上限啊，所以一样排队的人还是有限的。一个是呢，无限，我可以容纳排队的人数是有限啊，还是无限？那当然比较简单的，就是假设我叫他店里面来个20000人，都可以慢慢的排队，数学模式比较简单，所以预设的，我们都假设排队的地方可以容纳无限多的人一起来排队，来等候接受服务，这叫排队。那排队排完了呢？好，排队排完了，排队轮到你的时候，你基本上这边就有一个叫做 queue discipline 啊，queue discipline。那什么叫 queue discipline？就是排队的人到底是找哪一个人来接受服务啊，就是找哪一个人来接受服务。就是如何从排队从队伍中呢从队伍中找人出来服务找出可接受服务的顾客那你说这排队，但是先排先赢，但是不见得是这样不见得是这样子，大部分的情况是对的可接受，如何从队伍当中找出可以接受服务的顾客？那通常呢，当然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通常都是先来，先接受服务，first come 第一个先来的，first serve 就优先接受服务。好像你去麦当劳排队，先到的排在前面，
那轮到你的时候，就换你接收服务。去邮局寄信也是拿个号码台，拿个号码牌，先到先接收服务。但是有时候不是，什么时候地方不是？医院就不是，说医院是医院的急诊室不是啊？你今天呢，忽然喝酒喝太多啊，醉了被送到急诊室去，在那边等清醒。啊，轮到你了啊！刚轮到你要看医生了，结果救护车过来了，再来一个车祸重伤的人，请问医生会怎么做？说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先让我把他酒觉醒了，再来医治这个车祸啊奄奄一息的人，还是先去医治车祸的人？酒醉了就慢慢睡觉嘛，对不对？放在旁边，反正你也不知道嘛。当然是要先医治那些车祸重伤的人。所以这时候是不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就不是，有时候像在医院的急诊室，它有一个优先的顺序啊，病危的啊，那生命有紧急状况的，当然要先处理，拉肚子的，给你慢慢等没有关系啊，会看到优先啊严重程度啊，慢慢的来决定谁要来优先接受服务，但是这叫 EQ discipline， 从排队的人当中怎么样找到优先接受服务的 document discipline。 好，那因此呢，这边呢就会有一个叫做 service mechanism。 好，好，这边再画过来哈，讲跟他都有啊，只跟各位解释，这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个叫做 service mechanism， 就是服务的机构啊，就是个服务的机构。那什么叫做服务机构呢？就像你想想看，你去医院的时候，医院就是一个服务的机构啊。你可以用医院，这是一个比较合适的例子。啊 ，service mechanism 是一个服务的机构。那这个服务机构呢，它可能啊，包含一个或多个facility 啊，它可能包含一个或者多个 service facility 啊。那每个 facility 呢，也可以有啊一个或多个服务人员。每个 facility 也可能会有一个或多个服务人员，这什么意思？就像我刚才打的比方，医院是一个很大的 service mechanism， 是一个很大的服务机构。那在医院里面呢，有没有很多 service facility？ 当然有，如果没有的话，等一下去马街医院或者新竹医院去看看，走一圈就知道了。医院是一个 service mechanism， 里面有什么 service facility 要排队的？挂号要不要排队？要，挂号的时候要排队。然后呢，看诊的时候要不要排队？要。看完诊的时候要不要拿着医生的处方签去批假？要，批假要排队。然后批完假呢，去领药要不要排队？再来排一次队。所以说对医院这个 service mechanism 来讲，它里面会有多个 service facility， 啊 ，facility， 挂号处、看诊处、批假处、领药处，就有四个 service facilities。像麦当劳呢，它是一个 service mechanism， 但是它只有一个 service facility。你只要在柜台点餐、邮局、银行，对不对？一个窗口就解决掉的，啊，那就是它这个 service facility 里面只有一个 service facility。大部分的情况是一个 mechanism 里面大概就一个，好，那像医院比较复杂才会有多个。好，那每个 service facility 可能会有一个或多个 server， 就是服务人员。挂号的地方可能有三个护士在那边挂号，三个 server。看诊的时候，抱歉，叫个医生，一个 server， 可能是一个或多个 server 在帮你，好，在帮你服务。所以这边会有一个 service mechanism。 好，那你这些服务呢，好，那这个另外呢
这个服务时间，这个服务时间，你去医院看病的时候，医生要看多久时间是固定吗？也没有，又不是公定价嘛。本医院每次看诊时间刚好三分钟，不会，对不对？然后看完了没感冒没事，因为医生跟你聊天聊到三分钟满才可以把你请出去，也没有这回事。所以看诊服务时间基本上也服从啊，也会服从了。某个分配啊，某个分配啊，也服从某个几率分配，所以服务的时间也会服从某个分配。那通常呢，我们说过也是指数啊，也是指数分配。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到达的时间的间隔可能是指数分配，那么今天接受服务所需要的时间可能也是，通常也是用指数分配。所以指数分配蛮重要的，我们会在后续的章节当中跟各位介绍什么叫做指数分配啊，这个非常重要。好，那今天你服务完了离开这个系统，所以基本上呢，这叫做 leave 离开啊。我讲义上写的是啊 serve customer 就被服务完成的顾客，所以基本上呢，这个圈起来的地方啊，这个用黄色笔圈起来的地方。就叫做 queuing system 等候系统。这地方就叫做 queuing system 等候系统。一个是排队的地方啊，一个排队的地方，顾客进来排队的地方；一个是顾客接受服务的地方；一个是怎么样从队伍里面把人拿出来啊，怎么队伍里面把人拿出来。好，那顾客是到达会服从一个分配，那这样子叫做 queuing system。那我们这一章啊，我们这一章里面主要讨论的啊，就是这样一个啊，这样的一个系统。好，那因此呢，今天呢，在讲义的第二页啊，在讲义第二页，如果我们的等候系统只有一个 waiting line，只有一个队伍的话，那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是这个样子啊，这个。顾客到达了，好，顾客到达，它是这样子。那现在呢，我们今天有一个服务柜台，啊，一个 server，两个 server，三个 server，啊，四个 server，服务人员，啊，有一个服务人员，两个服务人员，三个服务人员，四个服务人员在那边。好，那当我第一个顾客到达的时候呢，四个都有空，好吧？第一个顾客到这边接收服务，第二个顾客到达呢，选一个啊被接收服务，第三个到达啊。接受服务，第四个到达接受服务，第五个到达呢，他只好乖乖的在后面排队，第六个再来排队排队排队，所以基本上啊，基本上你可以用啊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啊，这样个图呢来表示啊，顾客到达了，那有这个是 server 在服务的，这是在被服务的 customer，这个是呢在排队的顾客，好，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啊是这个样子，好，那么对这么一个等候系统来讲。对这么等候系统，我们通常呢会用一个符号来表达这个等候系统的一个特性。好，那所以从刚才听到这里，你可以发现要描述一个等候系统，其实有几个重点。哪几个重点？第一个，顾客什么时候到？第二个，顾客要服务的时间需要多久？第三个，有几个服务人员啊？有几个服务人员？所以说呢，今天我们对于一啊等候模式来讲，我们用三块来表示啊，来表示它的等候模式啊。我们今天通常用三个啊三个区块来描述它的等候模式啊。那这个呢是。Inter-arrival time 的分配，第一块呢，啊，表示的是 inter-arrival time 的分配。那什么是 inter-arrival time？ 就是两两顾客到达之间时间的间隔，好，时间的间隔。比如说，第一个顾客第一分钟到，第二个顾客呢十分钟到，第三个顾客呢17分钟到，第四个顾客呢21分钟到，然后呢29分到。这是他到达的时间啊，这客人到达的时间。那么什么叫 inter arrival time？ 这个第一个跟第二个顾客到达叫9分钟，
第二个到第三个呢，间隔七分钟，这个间隔四分钟，这个、间隔八分钟。今天我们的分配不是指的它到达时间的分配，而是指它时到达时间的间隔啊。所以说，今天我们所谓分配，我们描述的不是它的到达时间，到了时间其实都因为只是会递增嘛，没什么好描述的。我们关心的是到达时间的间隔，第一个跟第二个，第二个跟第三个，第三个跟第四个，两两到达顾客时间之间的间隔，所以叫做 inter arrival time 啊，就是顾客到达时间的间隔。第一个呢，我们描述到达时间的哈间隔的分配。第二个呢，好，第二部分我们呢看的是 service time 的分配啊，啊 service time 的分配，服务时间它服从的分配到底是什么啊？第三个呢，我们看的是服务人员的个数啊，好，我们看的是服务人员的个数，所以说我们今天用这三个来表示。第一个代表 inter arrival time， 它服从的分配。那第二个呢是 service time， 它服从的分配。第三个是服务人员，啊，它的个数。好，那基本上呢，我们常用的啊，常用的一些符号，我们用一个 M 代表是 exponential 啊，指数分配。好，如果用个 M， 我就代表一个 exponential 分配。如果用 D 呢，啊，代表这是一个 degenerate 的分配啊 ，degenerate 的分配，好，就是 constant time 啊，那 ER 呢等于 errant 分配啊，那 G 呢一般 general 啊。就是什么都可以，什么都可以。好，所以这些符号，我们第一个用 M 代表 exponential， 用 D 代表 degenerate。那 degenerate 就是 constant time， 顾客到达的时间呢都很整齐，每隔三分钟来一个，好像那个阅兵一样，每隔三分钟来一个。好，那服务时间呢，也如果是degenerate 每个五分钟会完成服务一个，哦，都很一贯作业，像机器人生产东西一样，这东西叫 degenerate。 那 ER 呢叫 errant 分配，那什么叫 errant 分配，我们日后会跟各位介绍。那 G 呢就代表 general， 就代表任何分配都可以。好，那看到这四个名词，各位会不会觉得很奇怪，一定很想问一个问题，这个 G 我知道是怎么来的，因为 general 嘛，对不对，哦，啊，这 ER 我们叫 ER，叫 errant 取这个名字嘛，这个时候叫做 D， 但是 degenerate 嘛，好 degenerate， 啊这个 M 呢，哇很奇怪 ，exponential 从头练到尾没半个 M， 啊二手跑个 M 出来，好我们就很奇怪嘛，为什么不叫 E？ 用 E 不是很好吗 ？exponential 吗？为什么叫做 M？ 好，为什么叫做 M？ 哥还记不记得？我猜了哈，我猜了。大家记不记得我们在讲马可夫链的时候叫 Markovian property， 有没有？什么叫 Markovian property？ 这考试也有啊，没有记忆效用 ，exponential 也有没有记忆效用啊，没有记忆效用。所以呢，这个 M 代表是什么 ？Markovian 啊，这个 M 代表的是它没有记忆效用的特性啊，那 Markovian。所以呢，今天如果我给你写一个 M 2， 代表什么意思？写 M2， 如果呢有人告诉你说我的 QE model 是 MM2，哦，不是巧克力了，好 M2 的话代表说今天我的 inter arrival time 是服从指数分配，我需要被服务的时间，好，完成服务的时间也是服从指数分配，然后我一共有两个服务人员在这边服务，好，用这个来表示。好，那如果是 G 啊 G3 就代表我的 inter arrival time 跟我的 service time 都不限制它的分配，然后我有三个服务人员，啊，基本上这叫做用我们的 model 的一个表示方式，啊，表示方式。好，那接下来有一些名词，啊，接下来有一些名词，那这个名词呢，哦，你可能还是要稍微
熟悉一下，因为未来在整个第十七章当中，这些名词呢会一直出现啊，会一直出现。好，第一个啊叫做 state of system 啊 ，state of system 啊，就是呢在系统中的人数啊，我们讲 state of the system， 就是说在系统中的人数，那人数呢就等于排队啊，排队的人数加上被服务的哈，都算啊。今天我被服务的有两个人，排队的有四个人，那么今天在整个系统当中就是六个人。把被排队的人数加上被服务的人数都算啊，那无所事事只是路人甲进来玩的，那不算啊。没有那么人进来就是要排队，要么就接收服务啊。这些就是在系统中的人数啊。那我们有个名字叫做 Q length 啊 ，Q length 啊，叫做 Q length。那这 Q length 呢，就是排队的人数。等候线的长度到底有几个人在排队？到底有几个人在排队？等候的线的在等候的人数啊，叫 Q length。目前在排队的人数啊，目前在排队的人数是这样子啊。那有一个叫做 NT 啊，就是在时间 T 啊，在时间 T 这个时候啊，系统的人数啊。NT 就是在时间 T 的时候，这个系统到底有多少人？现在2点20分，系统里面有多少人？好像2点半，系统里面有多少人？还有叫 PNT 哈，就是呢，在时间 T 哈，系统刚好有 N 个人的几率。叫做 PNT 哈 ，P 是 probability， 在时间 T， 我系统里面刚好有 N 个人的几率，叫做 PNT。那 S 呢，通常表示 number of server， 到底有几个服务人员 ？S 是好服务人员的数目啊，服务人员的数目。那这些是一些基本的一些名词啊，基本一些名词。那这些名词呢，在很多地方都用到。那底下呢，我们也会有还有两个名词比较复杂一点啊，一个叫 lambda n 到达率，一个叫做 mu n 啊服务率。那这两个呢，因为比较复杂一点，我们剩下的时间呢，也可能没办法跟各位讲清楚啊，所以今天我们大概先跟各位介绍一下一个等候系统它基本的结构、基本的架构到底长得是什么样子。那各位知道呢，它会有很多 facility， 会有很多 server。那我们今天主要规范 inter arrival time 的分配，我们要规范 service time 的分配，我们关心的有多少人。那么今天为什么要做等候系统？因为我们想知道我多一个服务人员或少个服务人员对顾客的影响怎么样，他平均的等候时间多少，有多少人在排队，有多少人才可以完成服务离开。我可以做一个绩效评估来得到什么，我提供服务的成本还有等候的成本，我希望能够得到一个平衡。好，我想这是等候系统在这一章要跟各位介绍的。好吧，我们就下礼拜二见。